哎呀，喊啥呀？有啥？怎么还有呢？前2天不都走了吗？视频中这只嘴里正说着人话的猫咪叫卢卡，它应该是全网最喜欢说话的猫了。每天早上铲屎官这边还没起床，卢卡就已经在客厅里对着空气开始自言自语上了。一旦看见铲屎官醒了，卢卡立马会变成一个粘人的小妖精，然后屁颠颠的跑过来，不厌其烦的问铲屎官每天那个相同的问题。那必须的呀，你爱不爱我呀？那我们永远在一起好不好？无论白天还是晚上，卢卡的嘴仿佛只有在睡觉的时候才能闲着，只要他还没睡，一准会来到铲屎官面前恳求铲屎官陪他玩。不玩，玩藏猫猫行吗？妈妈没时间。可有时候铲屎官也很忙，不可能时刻都陪着卢卡。时间一久，卢卡觉得自己还是应该和铲屎官申请个配偶，于是上哪儿给你整母猫去啊？你真当我是那许愿池里的王八呢？我可实现不了你的愿望。那不行，我走吧，你让王八住进来。在铲屎官拒绝卢卡这个好色的要求以后，这下可好，这家伙算记仇了，不是在铲屎官化妆的时候讽刺他人老珠黄，咋了？就是给铲屎官送上一个十分难听的绰号。你说谁呢？时不时的甚至还要吓唬一下铲屎官，说家里有不干净的东西。你和谁说话呢？他又来找你干啥呀？哦，那你跟大家好好玩吧。我说卢卡呀，你这故事编得也太吓人了吧！由于卢卡总有说不完的话，铲屎官也经常叮嘱他尽量少张猫嘴，以免因为用嗓过度声音嘶哑。别说话了啊，话说多了，到时候嗓子该哑了。第2天，说不出话了吧？还逞强呢？你别说了啊！完了，话说多了吧？从那以后，卢卡说话也开始变得小心翼翼起来，不再像以前那样扯着猫嗓喊了。小一点声，再小一点，再小一点点。对于这样一只喜欢说话而且又很唠叨的猫咪，你喜欢吗？来，表演个才艺呗，你啵儿一个。